全世界最贵的10个超级监狱，每一个都堪比5星级酒店。第一名耗资350亿建造，坐牢比度假还过瘾。在我们的印象当中，监狱通常是阴暗、压抑，甚至是可怕的地方，是社会发展的阴影面，是自由与光明所不能涉及之处。然而，让人难以置信的是，在这个世界的某些角落，这一传统印象竟然已经被奢华2字所替代。今天就跟着世界之最 TOP 一起来看看世界上最昂贵的10个超级监狱。第10名，菲律宾宿务监狱。当我们谈到监狱，脑海中浮现的画面往往是灰暗的墙壁、铁栅栏和一脸严肃的看守。然而，在菲律宾的宿务省，有一所监狱彻底颠覆了这种刻板印象。这座监狱的囚犯们不但可以在狱中载歌载舞，还可以在每个月固定时间对外进行公开表演。2007年，囚犯舞团跳的颤栗被上传到网络上后，还一举成为了年度10大受欢迎读性视频之一，就连《时代》杂志都专门去找了这个舞团作为封面人物。话说这座监狱名叫 CPDRC， 全称为宿务省拘留与改造中心。这里原先也就是一所普通的监狱，里面大概有约1600名囚犯。可到了2007年，监狱长觉得囚犯们需要增加一些集体运动的时间。这时候，受电影《肖申克的救赎》的启发，他决定让囚犯们集体学习跳舞，并把这当作日常训练的一部分。这个想法起初听起来可能既奇怪又荒谬。进监狱前，他们可能是江湖上的药王、贼王，可一旦来了这里，通通都得变成菲律宾的监狱舞王。昔日大哥被迫在镜头面前摇头晃脑，那种错综复杂的感觉直接让人目瞪口呆。他们每个月都要练一支新舞，除了颤栗以外，当时火遍全网的神曲《江南 Style》，囚犯们也跳得炉火纯青，甚至有时候还会换成性感的女团舞蹈，转换一下风格。监狱长表示，跳舞训练开始后，监狱的氛围发生了显著的变化。原本经常发生打斗的地方，现在变成了囚犯们共同练习舞步的场所。通过舞蹈，囚犯们学会了团队合作，培养了纪律感，也逐渐找回了生活的乐趣。而且根据统计，在囚犯们开始练舞之后，监狱内的打架斗殴事件减少了80%。而后来，监狱长还给犯人们聘请了专业的编舞老师，并且定了一项大胆的计划，每月进行监狱开放公演。公演可接待外来游客，只不过需要提前申请。观众们在观演的过程中可进行捐款，甚至还能在演出结束后合影或购买周边留念。不过，这种创新的改革也引发了不少争议。有人认为，强迫犯人跳舞是一种侵犯人权的行为，是监狱敛财的工具。也许是质疑的声音太大，2012年，监狱长在监狱舞团成立4年之后宣布停止了这项活动。不过另一方面，也有很多人支持这种做法。他们认为，这不仅提高了囚犯们的生活质量，还给了他们一线重返社会的希望。但无论如何， CPDRC 监狱的这一尝试显然给了我们很多思考的空间。它挑战了我们对监狱和囚犯的传统认知。这样的监狱或许真的能成为一个让人重获新生的地方。第9名，芬兰苏梅林纳监狱。如果给你一个机会，可以沉浸式体验北欧风情，包吃包住，还给你发钱，悠闲生活之余还能随时在学习和健身之间自由切换，你有兴趣吗？世界上还真存在着这样一个地方，它的名字就叫芬兰苏梅林纳监狱。芬兰苏梅林纳监狱位于赫尔辛基。自从建立了用来抵御俄罗斯扩张的堡垒后，这里自古以来就一直是个重要的军事要塞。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些岛屿上的军事建筑由于缺乏维护，逐渐破败。这里有被列为联合国世界遗产的芬兰堡，每年都会接待约100万游客。面对这样一处重要但年久失修的历史遗产，芬兰监狱管理部门提出了一个独特的想法。他们在岛屿的南端建立了一个开放式监狱，让关押在那里的犯人帮助修复和重建这个有几百年历史的堡垒。这个计划不仅为保护和修复这个重要的文化遗产提供了劳动力，也给了囚犯一个机会，让他们通过实际工作来为社会做出贡献。
同时为他们自己的未来积累实用技能。这座开放式监狱最终成为了苏梅林纳监狱。这里关押的犯人多数是即将刑满释放并从其他地方转移过来的。在这里，犯人一般住在配有独立卫浴的单人间，有舒适的床，有的还配有电视。除此之外，监狱里还为犯人们免费提供医疗、心理疏导等服务。这里不仅有图书馆、健身房，你若有心深造，甚至还能在这里进修建筑方面的专科学位。芬兰监狱系统的这种奇特做法背后，是芬兰政府深思熟虑的社会治理策略。他们认为，简单的监禁并不能从根本上减少犯罪率，反而是通过教育和改造，让犯人有能力重新融入社会，这样才是长久之计。因此，芬兰的监狱里，犯人们不仅可以学习新的技能，甚至还能攻读学位，为重返社会做好准备。而且事实上，如今我们得以看到状态良好、宏伟壮丽的芬兰堡，还要感谢这些囚犯们对建筑的日常维护与修复。而与此对应的，他们每月可为自己的辛勤付出获得月薪2000多欧，包吃包住又轮休。所有的犯人都有自己监房的钥匙，围墙也只是用木头栅栏简单围起来。这里没有监禁，也没有哨所，囚犯们可以在白天自由出入，却从没有人越狱。苏门林纳监狱的故事让我们看到了一个不同于传统惩罚的监狱模式，它更像是一个重返社会的准备课程，而不仅仅是一处关押人的地方。对于这样神奇的监狱，你怎么看呢？欢迎在评论区与我们一起交流。第8名，奥地利莱奥本司法中心。说到监狱，你第一时间可能会想到冰冷的铁窗和高墙，但位于奥地利施泰尔马克州的这个莱奥本司法中心可能会彻底颠覆你的刻板印象。这所被誉为世界上最豪华的监狱建立于2004年，由著名建筑师约瑟夫设计。它是法院与监狱的复合式建筑，不仅有监狱，还有最高法院、地方法院和法律学院等单位。从外面看，这个司法中心的建筑风格简直可以用别致来形容。大面积的玻璃外墙搭配木材和水泥，阳光穿过玻璃照亮整个空间，能让人恍惚之间误以为走进了一座现代艺术博物馆。这个司法中心的设计理念其实是源于一种信念：一个恶劣的环境只会让人变得更顽固、更孤僻。而莱奥本司法中心就像一个家一样，这里的犯人住在类似公寓的房间里，每个房间都配备了电视、浴室和小厨房，甚至还有阳台。犯人们可以穿自己的衣服，像在家一样自己准备食物。这里还有健身中心、茶水间以及开放式的会客空间，尽可能地让囚犯处于被监禁的状态，却不会断绝与外界的联系。这除了是对囚犯的信任和尊重，也是对他们重新融入社会的一种鼓励和支持。因为设计师认为，监狱的目标不是简单的惩罚犯人，而是通过教育和培训，让他们获得重返社会所需的技能。然而，这所5星级监狱的最高容量只有205名犯人，且主要接收非暴力犯罪者和刑期较短的人。这种与普通监狱截然不同的运营理念，从数据上也最终证明了它的成功。莱奥本司法中心拥有世界上最低的再犯率之一，这似乎也证明了用尊重和教育来对待犯人，比起简单的惩罚，更能促进社会的安全。第7名，西班牙阿兰胡埃斯监狱。在我们的印象当中，监狱是一个让人改过自新的地方，通常情况下需要将男女分开。但大家听说过家庭监狱没有？说起来可能会让人觉得荒谬，毕竟服刑又不是去度假，还能带上全家一起去的。但西班牙的阿兰胡埃斯监狱就是这么一个地方，它位于西班牙阿兰胡埃斯镇的郊区位置，拥有36个家庭式牢房。这些牢房里面配备了迪士尼卡通强化、托儿所和游乐场，简直比很多人的家里还要更加温馨。当局是这么想的，如果一个新生儿的家庭，父母因为小错而双双入狱，就会留下年幼的孩子。这时候如果把孩子送往孤儿院，就显得有些不人道了。而且如果缺少父母的关爱，也不利于孩子的成长。于是便有了这样的家庭式牢房。这里不仅有免费的幼稚园和儿童乐园，每周还会有教导犯人们如何哺育幼儿的课程。医疗卫生条件也是堪称监狱里面最好的，毕竟还有婴幼需要照顾，
自然是一点也马虎不得。不过，这样人性化的设计也导致了一些意想不到的后果。因为一般来说，等到孩子3岁的时候，犯人们就要转出家庭牢房。可有些犯人为了能继续留在这个5星级的牢房里，居然选择在孩子快3岁的时候再生一个，真实的演绎了什么叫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当然，这个牢房也不是所有人都能来的。这个独特的家庭单位是有严格筛选的，目标是那些犯了非暴力罪行、有希望改过自新的人。虽然有些犯人利用他的政策续航，但他的核心理念，通过爱和责任感引导犯人改过自新，无疑是值得借鉴与赞赏的。第6名，挪威巴斯特托伊岛监狱。位于挪威巴斯特托伊岛上的监狱，也许是世界上最接近于度假村的监狱了。这座监狱被翠绿的森林和平静的海水所环绕，与大陆相距甚远，出入只能乘船。这里关押了115个犯人，而且都是重刑犯，想来管理一定非常严格。然而事实却恰恰相反，这里就宛如一个避世的天堂。由于特殊的地理位置，关押在这里的犯人们甚至都不用佩戴脚镣，既没有铁窗，也没有铁门。更奇葩的是，每天下午3、4点之后，岛上的大多数警备人员就会坐1个半小时的船回到城里居住，晚上值班狱警也只有寥寥数个。这时岛上的囚犯们就可以自由活动了。而至于居住条件，岛上的犯人们就生活在仿佛是一家样板房般的单间里，每个房间都配备了独立卫浴和现代家电，他们可以自由选择何时劳作，何时休息。这种日程安排可能比我们大多数人的日常生活还要自由。在这里，最有纪律性的活动可能就是早晚2次的清点人数了。但即便如此，这个监狱却把这件事也做得非常随意。点名的时候，大家无需排队，犯人们可以像在公园里散步一样随意地待在操场上，整个点名过程也就完成了。更让人惊掉大牙的是，在这座岛上，你可以通过工作得到报酬。岛上曾有一位犯人住了3年出狱后，竟拥有了150万挪威克朗，约合14万美元的存款。岛上的工作以手工业、畜牧业为主，具体就是养牛、放羊、钓鱼、种菜之类的工作。于是这些犯人们每天的食物全部都是由自己种植的有机蔬菜和水果，真正做到了吃得健康，生活环保。除此之外，巴斯特托伊岛监狱还是全球唯一一所生态监狱，这里完全不用汽油等燃料，全靠太阳能这类清洁能源满足需求。看来，这里的犯人在服刑期间，不仅学会了如何成为社会的有益成员，还成为了环保的小能手。所以，下次如果有人说要去挪威的某个岛上度假，你可能要仔细问问，是不是打算去巴斯特托伊岛上的这个5星级监狱体验一番。第5名，德国富尔斯比特尔监狱。德国汉堡的富尔斯比特尔监狱是一所主要为长期服役的囚犯服务的牢房。但等等，这里是监狱吗？怎么看上去更像是某种高级宾馆或者私人会所呢？这个监狱在2011年才刚完成重新装修，甚至还计划每隔几年就重新装修一次，为的就是让犯人所处的环境可以有所变化，保持有趣。要知道，这里囚犯的生活条件可能比大多数大学宿舍都要奢侈。这里的每个房间不仅配备了床、沙发、电视机，还有独立的淋浴和厕所。公共区域里甚至还配有洗衣房、烘干机，让你不用担心衣物堆积成山。如果你想要个人空间，这里还有小会议室供你使用。虽然咱也不知道监狱里头是有什么事情需要用到会议室。不仅如此，为了不让犯人们感到无聊，他们可以报名参加各种各样的课程。与此同时，白天还有宽敞的户外空间可以用来晒太阳或者进行体育活动。面对如此豪华的设施，曾有人打趣道，如果你要来汉堡旅行，也许你会纠结一下，到底要住在富尔斯比特尔监狱还是汉堡的古城酒店。毕竟在条件差不多的情况下，他们一个免费，一个要150美元一晚。当然，这只是个玩笑。虽然这里的设施听起来很吸引人，但毕竟自由才是真正无价的。第4名，苏格兰 HMP 阿迪维尔监狱。在苏格兰西洛西安附近的小村庄阿迪维尔，有这么一家监狱，关押着来自整个苏格兰刑罚系统的男性犯人。
HMP 阿迪维尔监狱的理念是希望这里能成为犯人们的人生新起点，于是他从装修开始，用的就不是传统的暗沉基调，让人一进门就能感受到与众不同的氛围。这所私人运营的监狱每周都会举行长达40小时的有目的学习活动，确保每位住客都能理解自己行为的社会影响，同时通过学习新技能来提升未来的就业前景，从而减少再犯的概率。不过也许是因为这座私人管理的监狱管理风格实在太过于轻松，这里也曾发生过不少令人啼笑皆非的意外，比如曾有狱警忘记锁门，导致犯人晚上溜出监狱散步，还有犯人在监狱里白手起家，铤而走险倒卖违禁品，最终成为富翁。你也许想问，这些违禁物品是怎么运进来的呢？根据媒体了解，这些用品都是由家庭成员通过围墙扔到监狱里的，有些人还会往拐杖等医疗器械里塞满违禁品，然后偷运到监狱里来。早在2021年，就有媒体报道，这个监狱里的犯人们竟然在举办疯狂的聚会，他们喝着高档的烈性酒，吸着药品，还用市场价4倍的价格倒卖着多余的物资，好不快乐。虽然当局仍在试图打压这种行为，但这里似乎仍然是那些寻找欢乐时光的犯人的首选之地。第3名，新西兰奥塔哥监狱。奥塔哥监狱又名监狱界的希尔顿，坐落于新西兰南岛的一个风景如画的角落，完美地展示了监狱改革这一概念。在这里，每个犯人的花费高达10万新西兰元一年，约合6万美元，这比照顾一个小孩还贵。狱警的年薪只是这个数字的一半，这里的豪华程度可见一斑。这座设施的安保系统堪比高科技企业的总部，配备了通电栅栏、X 光扫描器、手机信号干扰器和微波感应器，保安严密到连蚂蚁都别想悄悄溜进溜出。但是，别让这些高科技的东西吓到你，这里的犯人其实过得比大多数大学生还自在。进入奥塔哥，你会发现这里提供的不仅仅是一张床和1日3餐，它还向犯人们提供各种技能培训课程，涵盖戏剧、烹饪、水电工程等各式课程，确保犯人们出狱后能够轻松找到工作。而且这里每个专业的人数限制在30人以内，以保证每个人都能获得足够的关注和指导。有些表现出色的犯人甚至还能直接被安排工作，真正做到了教育与实践相结合。除了丰富的知识生活，监狱内的住宿条件也堪比星级酒店。每个牢房住2名犯人，配备有电视、收音机和咖啡机。犯人们甚至可以自由装饰自己的房间，以满足他们的个人喜好。最让人印象深刻的是，监狱里全面铺设了地暖系统，让犯人们即使在寒冷的冬天也能感受到温暖如春。而图书馆、健身房、户外运动场地和定期的电影之夜，也保证了他们的日子在学习之余也能过得丰富多彩，不再是单调乏味的囚禁生活。这座监狱在新西兰的投入使用之后，一直都被视为一次完美的尝试。所有未来的监狱都在计划借鉴奥塔哥的模式。看来，狱中乐园将不再是一个悖论。第2名，瑞典索伦图纳监狱。你可能有所不知，由于近年来在瑞典监狱服刑的人数越来越少，瑞典已关闭了4间监狱，这放眼全球也是相当罕见的。但瑞典在减少犯罪数量上，的确花了很多精力，不断摸索各种有效的监狱设施。而在瑞典索伦图纳的这一座，可能是世界上最环保的一座。这栋建筑乍一看，你可能会误以为它是斯德哥尔摩市中心一座现代化的办公大楼，但实际上，它是一所设备精良的高安全性监狱。这座监狱的外观由超过5950平方米、内置了警报系统的隔热玻璃所覆盖。它在能够自动调节室内温度的同时，又保证了建筑能效，还确保了安全性。屋顶一个一心115平方米的花园，不仅美化了环境，还为犯人提供了接触自然的机会。犯人们可以在里面种花种草，享受接触大自然的乐趣。除此以外，犯人们在这里也享受到了与普通监狱截然不同的待遇。他们各自拥有自己的私人房间，公共区域里配备了完备的健身设施和众多娱乐选择。要知道，在瑞典监狱，服刑者不叫囚犯，而是叫当事人。
瑞典的监狱也没有高墙电网，也不是印象中的戒备森严。在这里，看不见穿制服的警察，也没有剃光头的罪犯，所有的人都穿着便服，唯一的区别是，工作人员的胸前会挂着一块小牌子。总而言之，在这里，犯人们呼吸到的是新鲜的空气，体验到的是极度舒适的温度，整个氛围给人一种开放和幸福的感觉。这样的设施在节能方面的优势，也使得它的运营成本远低于传统的监狱设施，被视为瑞典未来监狱设计的典范。第1名，挪威哈尔登监狱。在挪威这个以壮丽的峡湾和维京传说闻名的国家，有一个地方虽然被称为监狱，却更像是一个综合度假村，那就是著名的哈尔登监狱。不同于通常监狱外墙的电网、铁丝网，这座监狱藏身于一片树林间，大片绿植，鲜花烂漫，景色宜人，是全球唯一一家7星级监狱。这座监狱足足花了10年来打造，给犯人最好的住宿条件，造价更是高达2.52亿美元，折合到新台币大概80亿左右。果然，幸福感排行榜首的国家，连监狱水平也不会落下。这笔巨额投资不仅让这座监狱拥有了北欧简约风格的建筑美学，还让它成为了世界上最豪华的监狱之一。在这里，犯人或许称为住客会更为合适，平均每年的住宿费高达14.6万美元，差不多470万新台币。想一想，这些钱都可以在台北市中心买一间不错的公寓了。这个监狱的犯人大多还都是重刑犯，最多可以容纳252名犯人关押在内。在这里，每位客人都会被安排在一个带电视、书桌、小冰箱、厕所和淋浴的11平方米个人空间内。他们没有手铐、脚铐，就像是生活在校园里，可以自由地穿梭在山坡和低洼间，在躺椅上休息，凉亭下闲聊。相比于监狱，这里更像是一间养老院。游览整个监狱，你会发现监狱内画了多幅壁画。最大的一幅是一位囚犯在投掷一个被铁链拴着的炸弹，而锁链另一端拴着囚犯的脚。这寓意着，当你在做出破坏性的事件的同时，自己也会一同受伤。除了艺术的熏陶，这里同样拥有豪华娱乐设施，顶级配置的录音室、专业乐器、设备免费提供，每年还会举办娱乐节目，简直就是一个度假场所。图书馆、电脑机房也应有尽有，学习、上网都不在话下，甚至还有平面设计课程供你选择。体育馆、攀岩墙、沙滩排球，只有你想不到，没有他做不到。和狱警们切磋一下体育竞技，也是完全 OK 的选择。挪威能做到这样，是因为在这个国家没有死刑，也没有终身监禁。监狱存在的目的不过是为了能让囚犯更好地走出去，于是他在1998年就开始实施为犯人提供免费教育、就业指导以及医疗服务。而且哈尔登的囚犯根本不用想着法子从外面捎东西进来，哈尔登自带生活超市，各类生活用品、零食应有尽有，除了烟酒，几乎和外面的超市没有差别。更任性的是，每3个月，囚犯及其子女只要通过必要的安全测试，便可以登记参加监狱中的爸爸计划。在这个计划里面，犯人们可以在没有警卫人员看管的情况下，与伴侣、孩子在舒适的两室中愉快地度过几天。这种无微不至的人文关怀，使得哈尔登就像是挪威的一个缩影。但不可否认的是，这种方式让挪威的再犯率在短短2年内下降了20%，并在5年后继续下降了25%，为全球的监狱系统提供了一种管理和改造犯人的新思路。第0名，阿拉巴马州的在建监狱。在美国的阿拉巴马州正在兴建一个让人眼前一亮的豪华设施，但这并不是什么新的5星级酒店，而是美国历史上最昂贵的监狱。这座位于埃尔莫尔县的新监狱，造价高达10.8亿美元，约合新台币350亿。这数字让人不禁想问，这监狱里有黄金马桶吗？但让我们先别急着开玩笑。这座拥有4000个床位的超级大监狱，原本是打算建造2座的，总预算是12.5亿美元。现在看来，计划有所改变，只建造1座了。这座监狱不仅仅是个关人的地方，它还将提供医疗保健和职业培训设施，预计在2026年5月完工。对于这个项目，支持者认为它能解决监狱过度拥挤的问题，
改善囚犯的生活条件。然而，批评者却认为，这笔巨资本可以更好地用于心理咨询服务，从而减少犯罪率。建造一个豪华监狱根本就是治标不治本的行为。但无论如何，美国似乎正在经历一场监狱建设的热潮，而阿拉巴马州也不是唯一一个投资巨资建造大型监狱的州。比如内布拉斯加州也已经投资了3.5亿美元，建造一座拥有1500个床位的新监狱，以取代内布拉斯加州州立监狱。与此同时，佐治亚州也正筹集资金，计划建造一座拥有4500个床位、耗资16.9亿美元的监狱，以取代目前的富尔顿县监狱。一旦计划获得批准，佐治亚州监狱的预计开放日期为2029年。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不知道今天介绍的这11个最贵监狱，哪个最让你印象深刻呢？欢迎评论区告诉我们。如果您喜欢这期视频，欢迎点赞加订阅以及分享给您的朋友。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